这是明坑啊。嗨，我从来不是那种阴暗子人，这是干啥我都明着来，从来不玩阴的。嗯，这两天高兴，喜事连连，好事诸多啊。不要问我为什么，因为花儿就是这样红，关键是骗子真多。太宽了吧呀，不能显形现在。而且现在直播一定要记着，大家一定要绿色直播，共建一个美好平台。嗯，记住了吗？你这是麻袋吗？什么颜色？什么颜色？是不是还有个帽子？嘿嘿嘿，哎呀哎呀，厉害了我的哥！我要带你去旅行，给你们放一个原唱，我这个不会唱。想要带你去，不能唱。去旅行，没带小鸡哈。谢谢好人一生平安果果，我要收红包喽！不要吵，谢谢哥。老大，我是小米粉儿。哇，谢谢哥188，嘻嘻，我是骗子，么么哒。这么么哒是不是太生硬了？谢谢哥哥，谢谢。以后我也变成一个聊天的主播。你们有什么疑难杂症？不是。叫啥了，就是什么情感，不是，对，情感纠纷啦，什么困惑呀什么的，可以找我哈。我的鸡汤有毒没有毒？哎呀，然后一起去京东和巴黎。其实我特别喜欢迈阿密和黑人的洛杉矶。老大给我皮儿，好好难看，给我什么皮儿？你说黄色那一小皮皮吗？哇，谢谢青阳哥哥。青阳哥是不是也有微信了？过年了都该加加微信了哈。嗯，谢谢。欢迎后进的宝宝们，首先让我们先是深一次的欢迎一下我们那个所有的哥哥们啊，所有的哥哥们哈、啊，太厉害了。今天找你特别着迷，好大呀、啊、这瓶。小一点。首先欢迎我们鼓舞哥哥，还有大牙二牙，欢迎，还有星星是我的伞，谢谢哥哥，还有鳞片大哥，还有墨侠叔叔，还有鬼哥，还有狼哥，蝎子哥，欢迎饿狼传说哥哥，欢迎脾气哥哥，还有寸草心哥，还有我们剩下的守护团大哥们啊，还有胜哥，还有平均哥哥，笨蛋哥，还有二哥哥啊呀，啥咋就弄错了？没看着，这是给挡上了。还有阳光哥，还有商哥啊，完了把我们家哥哥都往上抱一抱，辛苦我们长风老师了啊，谢谢，欢迎风过无痕哥哥，还有星月哥哥，还有苍狼哥哥，当然还有咱们家所有的真爱粉丝团，还有太阳集团发财官哥哥，谢谢哥哥刚才在九九一刷单没有分礼物啊，谢谢哥哥。你是不是这个哥哥在九九一刷的？我看见，对不对呀、啊？我是不是给安插皮了？在，谢谢哥哥啊，谢，是的哈，我给卡一下黄，谢谢他是哥哥，还有气然哥哥，是他，就是他，欢迎青阳哥哥啊，谢谢哥哥，哥你想听什么歌？991，其实991的粉丝能来我家很少，因为991的女孩子都特别漂亮，我一去了就变成重量级的人物了。
谢谢哥不嫌弃我中奖级的人物，还回来我直播间还卡个黄，谢谢哥哥。哥哥你想听什么歌呢？我们家宝宝先谦虚一下哈，让让，这第一次来俺的直播间。老大我们这儿地震了，你是哪里呀？歌词错了，应该是我想带你去偷。不行，不能唱，现在以后这歌都得文明一点呢。我给你们唱个，给哥唱个在台仔官方唱个落叶的秋，没唱完，我给你把这个歌唱完了吧。唱完了，好，就是这个样。谢谢东区哥哥啊，关注没啦，弹窗没啦，奉献官方了吗？是落月飘雨的秋，你在站在你的街头，静静的凝望你的温柔，再次温暖我寂寞的等候。哇，又是南北的时候，满天秋雨诉说着温柔，水模糊我无助的眼眸。多少人有多少无望的守候，总是在这泛黄的千秋，星月如钩，一独立在窗口，一缕牵挂催了几个秋。红尘情依旧，谁伫立在风口，一句相思绵绵永不休。谢谢万事哥哥，谢谢二哥，谢谢，感谢大哥的气球。哇，他没有弹窗的，9:30吧。是落叶飘雨的秋，看见了太阳哥哥，满天秋雨诉说着离愁，一会儿给你唱。继续回望你远去荆州，泪水模糊我无助的眼眸。多少人有多少无奈的守候，总是在这泛黄的清秋，谁伫立在窗口，一缕牵挂醉了几个秋。红尘中有多少无奈的分手，相思淋湿在多雨的秋。长情依旧，谁伫立在手口，一曲相思绵绵不休。星月如钩，谁伫立在窗口，一缕牵挂醉了几个秋。红尘中有多少无奈的分手，相思淋湿在多雨的秋。长情依旧，谁伫立在风口，一曲相思一曲相思绵绵永不休。虽然今天好像总感觉眼睛小脸大，反差特别特别的明显了。
哥的名字叫落叶的秋，感谢王石哥哥。王石哥，你要想听什么歌吗？我给王石哥唱首歌。刚才我哥哥要听《太想念了》，那个太阳哥哥是不是？啊，喂，对，这你看，喜欢你太阳可不可以唱？但是哥，你听完了可不要后悔哦，因为那个歌。因为那个歌就是转弯的地方特别多，而且高音有一点，我嗓子吧刚恢复好，我可能给你能唱到我以前的百分之八九十吧，会差那么一小奶奶，可以不？不可以失望哈。可以不？要不然不给你唱了，就掉链子呀。行啊，感谢点儿哥还有王石哥哥，谢谢二哥，还有杨冰哥哥。别的了，不后悔。好，我这个不打算315，我要正常的唱，哪怕唱的不太好啊。差一小丢丢啊，但是也好听。513啥玩意儿？嫩差了，等会儿啊，含情脉脉的等着。一片片凋落在眼前，你的声落一点一点点回忆荡在耳边，那回不去的月弥漫了我整片天，爱的往事一件一件件甜蜜的蔓延，你的影子一点一点点拉长了思念，那爱过的心还在祈祷再见一面。
嗓子好像好的那感觉。三哟，谢谢流星哥哥，哎，谢谢太阳哥哥，哎呀，谢谢点哥，谢谢角落哥哥，还有平哥，谢谢九线神龙哥哥，谢谢大家，还有格调，谢谢九龙天哥哥，还有嘻哈哥，还有王石大哥，谢谢陈神哥哥，还有陈神哥哥，冷月哥哥，还有发财光哥哥，以及有冰冰波波，还差那么小东东。欢迎二爷，谢谢自由哥哥，我这衣服穿的有点热，我想换一个行不？我给你放个录音，宝宝们可不可以？我想换件衣服，我得在这边，不能搁视频里边换，我换件衣服行不行啊？我给你们，完了我给你们放个小录音，啊，哎呀，录好了歌曲 ，OK。我就这衣服太厚了，裤子也太厚了。我换个薄点，太厚了。好，等我一会儿。回穿的衣服就是不有一溜杆儿吗，全我所有的衣服全挂阳台上了，一下子就这个后边不有个衣架吗，感谢好人一生平安哥哥，还有宝宝们可不可以送一个玫瑰呀、啊、你们都送六六啊送啥的，你们一个一个送那个玫瑰，我就会长经验值特别快，就是一个号只限送一个啊，就像你不六六嘛，一三一四送一个啊，送一个我长经验值啊，这歪歪也是那啥，送六六的长多不就完事了吗，非得送一个，这多了还不长。从今天开始咱们的直播间骂人的，带节奏的，影响直播间的，影响社会治安的，影响平台绿色的，光光全给我往出踢，严重者封出去，谁也不惯着。没毛病。哎，这场情歌其实这个歌我好久不唱了，今天可以小嘚瑟一下哟。给王石哥哥唱首歌，这个歌很少唱，都忘了咋唱了。我直播的以前我也很少唱这个歌，但这歌其实挺好听的，送给王石哥哥以及咱家所有的哥哥们，小号也可以。这头发影响我形象了啊。一定要保持完美。月亮的灯火，哎妈，这么低呀、啊！我等着你，哎呀，
这个太高了，不好意思，哥哥们，这个不行，太高了，这个太高了，还不能唱的，要不太低了，我给你们换一个啊，换一个比较温柔的。这段掐了，这个不能播啊！魅力值，涨魅力值，对，还有这个有礼物的宝宝们，记得送一个玫瑰，加魅力值，就一个啊，就一个，送完一个的你再送六六啥的都行。是否冥冥之中在你的生活没结果，为何还要飞蛾扑火？是被情所困，是为爱蹉跎，是傻是对还是错？也许缘分注定你我只能擦肩而过，既然如此何必难过？看花开花落，看潮起潮落，看时间悲欢离合。往事随风漂泊，就越逃避那远受折磨。旧日如梦，我被旧日淹没，除了回忆还剩什么？曾经恩恩爱爱卿卿我我，如今孤孤单单只剩寂寞。什么缘分已尽，像一个人是你给的承诺。曾经风风雨雨一起走过，如今孤孤单单泪眼滂沱。怎么爱得越深就付出越多，既然你要自由我无话可说。是否冥冥之中注定你我没有结果，为何还要飞蛾扑火？是被情所困，是为爱蹉跎，是傻是悲还是错？也许缘分注定你我只能擦肩而过，为何还要何必难过？看花开花落，潮起潮落，看时间悲欢离合。往事随风漂泊，就越逃避那越受折磨。旧日如梦，我被旧日淹没，除了回忆还剩什么？曾经恩恩爱爱卿卿我我，如今孤只剩寂寞。什么缘分已尽，像一个人过，难道这就是你给的承诺？曾经风风雨雨一起走过，如今孤孤单单泪眼滂沱。怎么爱得越深就付出越多，既然你要自由人过，难道这就是你给的承诺？曾经风风雨雨一起走过，如今孤孤单单泪眼滂沱。怎么爱得越深就付出越多，既然你要自由我无话可说。王石哥有没有喜欢听的什么歌？
谢谢哥哥们，谢谢神哥，还有猫儿，谢谢岁月，还有自由飞翔，谢谢红鲤格调，还有风雪、啊、北风吹雪哥哥，谢谢修罗哥哥，谢谢蚂蚁哥哥，谢谢回忆哥哥，丹博哥哥，雷哥，还有思雨哥，游戏人生哥，冰雪哥哥，发财官，谢谢漂泊一休哥，云凤哥哥，天外飞仙哥，还有温杯哥哥，黎明哥哥，谢谢，休息一会儿啊。就是每次我就一听歌我就忘了，我估计我好了还得那么唱，随便听听。有没有最喜欢的歌？休息会儿唱个半壶纱，你这个损色，休息会儿还用我唱？你两面唱到我，又唱又难唱，休息会儿还要我唱个半壶纱，你当我没看见呢？其实这个背景音乐挺好听的。哎呀，穿这个也热呀，这咋的了今天？放个视频吧，还是补丢了，还是看我吧。我觉得那个时候比现在瘦，我现在有点胖了。我一放视频瘦了，完一胖了，我怕你们不适应。别忘了拉个弹窗，没忘，还有三分钟。我给你们唱首这个吧，我不怎么唱这个歌。心若倦了，泪已干了，这份深情难舍难了。曾经拥有天荒地老，已不见你暮又朝朝，这一份情拥抱，这一份情如何厮守到老，怎样面对一切我不知道。回忆过去痛苦的相思忘不了，为何你还来拨动我心跳，这一份情也能难了，原来是还能再度拥抱。爱一个人如何厮守到老，怎样面对一切我不知道。痛苦的相思忘不了，为何你还在拨动我心跳？
不敢使劲唱。谢梦洁蓝哥哥，谢铁哥哥，谢谢小歪歪，谢游戏人生，还有最牛哥、黎明哥哥、缘分天空哥，还有冰手哥、明日之星哥、笑笑笑，谢谢冰冰哥，谢谢回忆，谢谢欣赏，还有孟江南，谢谢初吻给的烟，谢谢。休息休息休息一下休息一下休息一下，来让大家给这唱个歌吧，让我徒弟啊，让我徒弟给大家唱首歌吧，让大家唱一个好不好？你看好像搬家了，今天背景瞅着还不错。这视频感觉好像比那个时候清楚多了，哎呀不错不错弄的，哎可以开麦了吗？可以了可以了，哎视频那个感觉好多了，而且吧背景好像也干净多了，嗯后面弄了一下，就这个屏可能那个啥窄一点，可能那个看不大全，你是大牙哎呀你猜你就除了一个我就不知道，你除了两个我就知道了。那个、你大牙呀？不，你先猜，然后我再出来。那个再出来。我看，我想想，那梳头的缝，我得想，梳头的缝是好像是大牙梳。你看，还有叫二牙、大牙，但他们也整不明白，梳头的缝应该能看见，应该是大牙。嗯，好像二牙往这么梳，大牙往这么梳。哈哈哈好像是。看牙。哎我是大牙，嗯。二牙在这儿搁这儿。哎呀也是。呀呀呀呀。哎背景好像干净利索好多。这样挺好的。嗯、这样挺好的。到时候一会儿我再。这块插座不知道该怎么挡一下。我爸说明天买两盆花挡的呢。嗯不要花。先那么地儿，到时候我给你帮你看看啊，让那个胖儿他们帮你研一研究啥的。嗯行。嗯、啊、唱首啥歌呢、啊、今天麦克风还爆音吗？今天没有爆音。哎呀没有。但是我没调那个啥，没调那个那个什么，没调这个效果，明天得换电脑，这现在还是这个电脑，没来得及。你今儿不能唱了吗？可以唱，就是不能换电脑了，新电脑没换。哦，就是效果还是以前那个吗？嗯、对，还是以前的那个。嗯，哦，嗯，好，但师傅，那就咱唱实话，后知后觉，有点不习惯哈。没有，我现在是习惯了。我冷静，有点不适应，就有时候一叫给我蒙住了，嗯。没有。唱了首啥歌呢？我收了几个徒弟，收了四个徒弟。嗯，那我就小那我唱个草原歌，行，草原歌也行。嗯、我唱个草原歌吧。嗯，就别爆麦就行。这个麦克风得好好弄的，就是要不离稍微远一点，嗯、或者小一点声就能好。我小点声。嗯，四个，收四个徒弟，五个人。是的，一个双胞胎，他俩是双胞胎，他俩是双胞胎，我俩是双胞胎，对，我俩是双胞胎。那师傅，你休息一会儿，我给大家唱歌吧。让我休息一会儿，嗯嗯，要不你多喝点水养一养，你这个真的是早上睡得太晚了。哎哎，我就想，我记得那会儿穿的好像不是这身来着。来一起来啊、哦、来一首套马杆送给大家啊、哦、
攥在他手上，给我一瓶白玉，一朵洁白的香香，给我一阵清风，吹开百花香，给我一次邂逅，在那清静的牧场，给我一个眼神，热闹滚烫。心态和大地一样宽广，套马蹄汉子你在我心上，我愿融化在你宽阔的胸膛，一望无际的原野随你去流浪，所有的日子像你一样晴朗。我的兄弟们，感谢大家对我师傅的支持啊！谢谢谢谢哦，感谢感谢。我俩这好像有点拥挤的感觉。给我一片白云，一朵洁白的香香。给我一阵清风，吹开百花香，给我一次邂逅，在那清静的牧场，给我一个眼神，热辣滚烫，套马蹄汉子你威武雄壮，飞驰的骏马像疾风一样，心态和大地一样宽广，他的汉子你在我心上，我愿融化在你宽阔的胸膛，一望无际的原野随你去流浪，所有的日子像你一样晴朗，骑的骏马像疾风一样，一望无际的原野随你去流浪，你的心海和大地一样宽广，一起来，套马蹄汉子你在我心上，我愿融化在你宽阔的胸膛，一望无际的原野像你一样晴朗。好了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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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感谢所有哥哥们送的礼物，谢谢谢谢。他唱歌的时候我也观察了，他牙也是一边大的，牙根本就分不出来谁是大谁是小的，他俩差不多。没有，我比他的大，他差不多，我比他的大。他俩也有虎牙，他俩也有虎牙。我今天上午还说了的，他们说那个咱们这个师徒都有虎牙，我说那我们就是虎牙军。是啊，都有虎牙，真的，你还发现都有，我也有哈，我点这个。你说我俩又有大板牙又有虎牙，嗯，那一般人整不了，我告诉你。谢谢这个牙有点太大了。还好，我觉得这个背景特别 OK， 特别好看，而且视频比你以前更清晰了。嗯、比较对他这个就是因为太清晰了。嗯，不，这样挺好的，我感觉挺好的。你们觉得呢？让我们家的宝宝看看，是不是挺好的？这样比那个 Hello Kitty 那个后边那种卡通的，不是？是不是？是不是那个小猫机器猫还是啥玩意儿？反正那种就是那个太那个啥了，这个比较大大方方的那种，干净。完了，简单，对，这样挺好的。就这先这样完，到时候稍稍动一点，到时候不行，清晰多了。我先给你发图片了呢。
我看了，我醒了我就看你俩直播了。嗯，哎呀，太勤奋了，加油加油。嗯，好的。他说大丫脸大，二丫脸小，能不能别这样？谁是二丫？嗯、你看刚有还有分不清的吗？他说他们是双胞胎，他们是双胞胎，嗯、左边哪边是左？我不知道你的视频是反的还是这边是左？那左边是二丫，这边是左啊、嗯？左边二丫，右边是大丫。嗯，实在不行你真得看牙，牙不牙？我去把牙整了去。嗯。好了，大家把那个我徒弟的关注点一点，大家二丫关注，唱歌也非常非常特别特别棒。再来一首吧，再来一首。黄衣服是老二，哪有黄衣服、嗯、啊？对对对，是没发现我俩这个衣服和你刚才穿的衣服是同款吗？你看都是前面这个，他后面也有个帽子，你看后面也有个帽子，说是帽子还不是帽子，对对对，一样的，对，差不多，就可差不多。同款，只不过你那个时候在这热呀，你都不知道我底下开的是什么，开的就那种电器，就是电的那个暖风。啊、脚底下、就是那个插电就像那个暖气似的，一插电的那个，我的妈！师傅，你知道你为啥热吗？嗯，因为那个，因为你火了，本来就火，不是就更火，就那种的感觉。你要是我火了，你俩也挺火，挺烤的。没有，不是，就是因为你更火了。啊，谢谢，太会说了。再唱一个啥歌，温柔一点，安静一点的。温柔一点的、安静一点、温柔一点、安静一点。嗯，唱一个这种吧，嗯，也是草原歌曲吧，情歌吗？嗯，要温柔什么都行，什么都行、好，来一首这个。这个是草原的吗？对呀、好吧。来首歌啊。天亮月亮，情歌就分
姐姐唱的好听，我告诉你妹妹唱歌也很好听。对，只是你们都没有那个啥。对对 对, 对，昨天中心第一宝们，感谢武力家的哥哥啊，也谢谢这个，这是念什么天儿？这是念景天吗？泡哇，谢谢景天哥哥，谢谢谢谢谢谢盛哥泡啊，他们俩唱风不是特别太一样，也可以。你俩的曲风一样吗？平时不一样，不一样。阿丫的颤音好听，她是那种唱民歌的，她是民美，我是唱草原歌的。啊，二重唱，二重唱比赛的那时候听过了，慢慢来，让二丫来一个吧。二丫累不？我看不累，也没休息好，这也熬夜了这两天。我就他们老说我是做抽搐的，嗯，充话费送的，别吵吵。对他们老是这么说。我来，我来那个。我不来这个了，嗯，我来个你吧，嗯，你，嗯，哪个你？是那个就是男那男的唱的那个吗？对对对对，马背上什么那个？你我他，哎呀，这个歌可是那个不好唱啊，我还真没听你唱过。不好唱。嗯，来吧，要展示一下二丫什么样？我告诉你，这绝对不是充话费送的，绝对都是实力派。对，我你们说我是不乐意了。对，不乐意了，要展示一下，我们不是充话费送的哈。谢谢初吻哥哥、二林哥哥啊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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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挪凳子。好的，来师傅。从天而降的你落在我的马背上，如雨的模样，静水般的目光，一丝浅笑让我心发烫。你头也不上翅膀，寻觅着方向，方向在前方，一声叹息将我一生点亮。藏着泪光，我没有那种力量向往，也终不能忘，只等到漆黑夜晚，梦一回那曾经心爱的歌。谢谢大哥，你从天而降的你，展开我一双翅膀，如雨的模样，清水般浅笑让我心发烫，你头也不回的你，展开你一双翅膀，寻觅着方向，方向在前方，一声叹息将我一生点亮。在那万人中央感受那万丈荣光，看不见你的眼睛是否会藏着泪光，我没
终不能忘，只等到漆黑夜晚，梦一回那曾经心爱的歌。还有哈，以后唱歌不要太早结束，这是一个不好的习惯。啊、这唱歌不能那个啥，不能太早结束，这是一个不好的习惯，一定要唱完了。嗯，这是一个小小的那个啥，这个小小的细节。感谢武力甲哥哥，谢谢怀，这个念怀什么？喜欢那个喜欢大家二丫，不要忘了把我徒弟的关注点点哈。谢谢盛哥，谢谢青阳哥、夏天哥、刘哥、叶子哥、孙良哥、不凡哥哥啊，念不凡，谢谢不凡哥哥，谢谢子夫哥哥，谢谢大家的棒棒糖，还有这个玫瑰花，谢谢哇！刚才这个心动哥哥夸你了，男的歌、女的歌能唱这样，真是太难得了，真的。就这个哥哥夸了你，我都看见了，他因为他这个手机在上面，我的电脑中间嘣蹦出来了。欢迎雷锋哥哥，把我雷锋哥哥抱一下，名师出高徒，慢慢来，他还有很多细节需要大家这个啊、帮助点正啊或者什么的，谢谢大家的支持还有陪伴啥的，多多支持大丫二丫我徒弟哈，谢谢，感谢喜子哥哥，谢谢，让大丫二丫休息一会儿吧，他俩一人唱个歌，唱三个歌了都，休息一会儿啊，点点关注喽，宝宝们还长人气了呢，嗯，为什么呢？唱得好听啊，啊？什么？别超过五个字儿，对，看入神了。哦哦哦，没事儿没事儿。雷锋哥哥好久不见了，雷锋哥哥有没有啥听歌？我雷锋哥哥唱首歌啊？是不是这徒弟都唱了，我也该来一首了，是不是？你们要听什么歌呢？啊，这我就不唱太难的歌了哈。我唱一个啥歌？啥歌？这个吧，慢慢悠悠的。一壶老酒不行，宝宝们，你再等等。前两天五号的时候，太想念这样的歌，唱不了。就是过了十多天以后，太想念的歌可以了。嗯，还有就是，就是特别高的歌呢，手术啦，想你了。哎呀呀，我手好术了，我夸夸你，好嘞哥，实际行动夸我啊、哦、啊。好多了，谢谢哥哥啊，好多了，手术好多了，就过两天就能，得过一阵半年吧，能恢复正正完完全全正常，大夫说的。但是现在唱个弟弟歌是没毛病没问题的啊啊，夸夸我。祝大大弟妹，来重来，跑调了，哎呀妈，太丢人了。谢谢哥的关心啊，谢谢啊，感谢雷锋哥，你说这个号上不来又上来了，这是。祝大大的玫瑰静悄悄地开，慢慢地绽放它留给我的情怀，春天的手我白给它给等待，我在暗暗思量该不该将它轻轻地摘。祝大大的玫瑰静悄悄地开，慢慢地燃烧它。心慌的手，不过他的等待，我
听叶子哥哥、庆阳哥哥，还有子父哥哥、白云哥哥、古哥哥，还有黑牛园，还有天涯如子哥哥，还没到呢。给我了，这儿呢。谢谢哥哥，这个，谢谢哥哥，谢谢，呀，太客气了。谢谢哥哥，谢谢凌峰哥哥的红包，哇，谢谢哥哥，谢谢。发，也祝雷锋哥哥在2018年的生意啊，还有事业啊，都发一路顺啊！谢，感谢雷锋哥哥。子福哥哥卡黄马了，够了，哎呀，但是的，谢谢姑姑哥哥，哎呦，最爱的公爵哥哥，哎呦，我发现了，就是说提到这个，一提到姑姑哥哥，他们都是最强开的主，为什么？谢谢那个。东东哥，雷锋见者有份，没收着，其实我给退回去了，没收着。刚才就是一个假的，就是 P 的嘛，就是那个姑姑哥这个公爵哈，在我直播间我没直播的情况下，为什么你们想？我想访问一下姑姑哥哥，感谢子父哥哥，谢谢子父哥哥，我想问一下姑姑哥哥，为什么没在我？为什么要在我不是怎么问的这玩意儿？我采访一下哥，就是为什么我没有直播的时候突然想开公爵了呢？暖暖爱着我的心，看。谢谢，感谢大虎上山哥哥、眼镜哥哥，还有天涯游子哥哥，谢谢叶子哥哥，谢谢鹤牛五元哥哥，还有子父哥哥、白云哥哥，谢谢秦能哥哥。抠门飞，我一点我都不抠。我脸嫩呗，是不是不好意思呀？现在都流行，就是都流行主播不再偷偷的刷礼物，偷偷的开爵位吗？我给你介绍一下姑姑哥哈，来我这儿也有好长时间了啊。因为什么呢？他以前是一个不知名的，还不算不上场控，天天呢最多他是在我直播间基本上抠字抠的是最多的，他的一天24小时都有一半的时间那个是在我直播间度过的，就天天在这儿吧。老铁们过一过真爱任务啊，老铁们谢谢六九的哥哥们过一过真爱任务，就这个抠字抠了一年多。就谢谢大家过真爱任务，就真爱任务，真爱任务，就这几个字抠了一年。谢谢哥哥，今天就由我们那个感谢一下，谢谢姑姑哥辛苦了，来辛苦了，兄弟们把公屏打上好不好？谢谢无情哥哥，谢谢无情哥哥。那个等2018年了，哥继续扣字。谢，辛苦了哥啊，谢谢哥哥的不离不弃，谢东东哥、子父哥以及我无情哥哥啊，谢谢哥哥啊，谢谢无情哥哥，么么哒。我打字快，不浪费天赋呀，真是没谁了，真的。就是管理不在的时候他也在，我不在的时候还在，就是。有的时候你就看土匪都累了睡觉了，哥我想问一下 你是干什么工作的？我觉得他的时间特别充裕，在网上的时间可以说得上这种感觉，还有这种这啥就能看出来特别喜欢菲儿和支持菲儿。再次感谢哥哥，谢，其实我也很辛苦，是你扣字的天赋属实不能浪费啊，是，来我给你找一波啊，我也很辛苦，你扣字扣的比他们还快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这不能浪费资源，对不对？其实很辛苦啊，很辛苦，摸摸。墨侠哥一样，墨侠哥也是其中的一员，嗯，天天没事就帮我这个管理这个小粉丝了，这个谁有事了啊？今天这个事儿怎么整的啊？不对劲儿，这么做，嗯。这说话不行，这么说怎么地的，成天给我上课，在直播间发一啥就后边就给我上课了。谢谢薛哥，灵天哥，对，灵天哥
菲儿，给我个权限，我要给他们上会员马甲。公爵大哥们，你们是不是慢慢都干成场控了？其实真的就是啥，边刷礼物边跟我玩，还想帮我干点啥，完了吧，跟这一家人一样，就是不管是公爵也好，是伯爵也好，或者是子爵、男爵，哪怕是就是小伯爵，没有马甲新来的，他们都能聊到一起去，就感觉特别开心一天，真的。咱家大哥没架子，根本就不分大不大哥，真的就一家人一样，真的一家人。这场控上哪儿找？这场控都给我刷礼物，没事还给我秒个榜啥的。都亲近，真是歪歪难找，地上难寻，平台更瞅不着的。那可不，铁都丧良心，天天的。哎呀，还有哈，我要夸一下咱家的鬼哥，鬼哥你在不？咱们家这几个公爵，鬼哥你在不？大哥，这几个大哥，我告诉你哈，特别有意思，咱家粉丝特别有意思，家里边干仗了。我告诉你，一跟嫂子干仗，指定是喝多了。第二天问他啥的啊？没事儿，那个好咋咋地，一门解释。哎呀。以后我告诉你，加上嫂子微信，就是没事就得敲叨敲叨你，喝多了这个一整，喝多就跟我嫂子生气，是不是？你妈这气球太难抽了，盛哥咱不抽气球了，咱来十活的，来组一 c 一四好不好？感谢四金哥哥，喜欢菲儿的这个地方有个真爱，大家可以帮我开个车，哎呀。怎么感觉菲儿有点肉肉了？肉肉不是毛病，是什么呢？是我有福，你知道不？你看直播越直播越瘦，那属于啥？这个直播呀不适合他，为啥？再干瘦了都，你说是直播干瘦了，完了再那个啥，这个瘦这瘦没了个屁的，这就属于啥？他俩的职业不相符，他俩不相称，就是还有看直播的和那个啥直播的，他俩这个不符，就是不服，就是你看我看你你好，你看我好，这样大家都挺好，没毛病。胖是有福，再一个是没毛病哈、啊，一天天的特别开心，跟你们在一起，能说会道，还胡扯了，哪有？提示一下，有条件的兄弟送个玫瑰花，需要魅力值。有条件的兄弟们送个玫瑰花，好不好？感谢我生哥哥。怪大哥这酒，你瞧瞧一天天的，我都不想说那和尚哥一天天的可没正事儿了，带着他们一起喝，喝的都，哎，见不着面都得邮寄，寄多少我给你寄点酒就完了俩，他们几个那啥私底下喝，都有才，自己搁家喝，这边搁家，那边这个家搁上海，那个搁山东的，完、那个搁北京的，天南海北的，完了搁一起邮寄酒玩，邮寄礼品玩，他们互相玩着喝，视频喝。就是喝酒之前吧，都挺正常的啊。对，大哥给我喝酒之前都挺正常，等你喝过之后，谁呀？都是我的，那大哥来了吗？在呢。唱首歌啊！这说的这么嗨，唱一首跟酒有关的歌吧，朋友别哭，有点太悲伤了，这过年了。哥你们喝了没啊？直播间的宝宝有没有喝的？
哎，不是，罚酒是罚酒倒满了，嗯。对，是。Cheers， 是不是干杯的意思？感谢风过五元哥，谢谢。咋唱的了？哎呀妈呀！别笑我，我这好几个月不唱歌，有的歌我都给忘了。毕竟啥，我跟你说，我不是吹，我的歌真的是太多了。你让我冷静整出一首歌来，我这些歌，你说我都好长时间不唱了，对不对？我都很多歌我都不会唱了，就正老些歌我一点都不能啥。这一小奶奶，我真的属实有点记不住了。我重来一下啊，体谅一下我。如果爱是一杯纯长的毒药，我喝过。如果人是一只人世间的浑水，我躺过。如果没有的命运注定坎坷，不要问为什么。如果自暴自弃怨天尤明，那不是我。如果你有一双飞翔的翅膀，还等什么？如果你的泪水已经汇聚成河，还在酿酒？如果老天那依然责着，老天还依然不放过我，词儿的快，那么就让光。
我要淑女一点哈，毕竟也是为人师了嘛哈，别吵吵，我要淑女一点。呀，这歌怎么没有了？欢迎骚哥，谢谢无情哥哥啊。家的嗓子比五号强多了，是的，就是还是有点着急直播，其实我应该多休息休息更好一点，这两天还没休息好，没睡好，太忙了，有一个工会的事情，完那个比赛的事情都太紧了弄的。谢谢小万狗哥哥。不是我不爱你，今天我不肥吗？谢谢无痕哥哥。鬼哥感冒了咋整的，休息一下，来以后吧，我就给你们嗨一会儿，嗨一会儿出汗了吧，你们都累了吧，反正咱就连会儿麦看一会儿，这也行哈，我还能休息一会儿。感谢小浪狗还有明野，谢谢秦哥还有飞博哥哥、钟声哥哥、公公、无痕哥、飞博哥、青阳哥、盛哥还有无常哥哥、钟姐哥哥、天涯游子哥、于海的游戏人生哥哥、鼓舞哥哥啊，还有江南哥哥，还有小吉哥哥，谢谢龙哥，谢谢斗一把，不斗了，没准备好、哦、人生游戏人生哥够卡黄了，瞅瞅啊，游戏人生哥够卡黄了，你们就旁看着点，谢谢发财官哥哥。嘿哥哥你还在这呢，我下了哥哥，拜拜雷锋哥哥，你说我还没有给你唱首好你喜欢的歌呢，你就这么就走了。谢谢，滴啦哒滴啦哒滴滴滴滴，谢谢刘头姑姑，这两头，这两头要账，没要上上没要着上火了，哦哦，那个无常哥是不是，哎呀过年我也知道这些大哥特别特别忙，清账啊要账啊啥的，上火了哥别上火，有我呢，不行我挠他去。灵儿呢，灵儿在吧，因为应该灵儿在呢，灵儿没在吗，灵儿没在吗，灵儿在这呢，在这呢，咋的想他了在呢，有人想你嘞，给你挠，对我给他挠成皮谢谢，哎呀谢谢发财官哥，谢谢没刷钱，谢谢吕福哥、清晨哥哥，多余了，谁多余了，你现在都已经出名了知不知道，还多余了，你都成为一个成为那个就是人都是偶像派，你是属于哪个派呢，想想脾气啊，就是饭是啥，就饭是挠成挠他不如意的时候总能想起你、啊、你那偶像派实力派，你是啥派呢，躺枪派，外边太卡了下，好嘞好嘞哥，好嘞好嘞哥，谢谢飞博哥哥，钢牙是不是也在呢，排气的躺枪派哎呀皮皮是我们，是我们这个一届哇哇哇哇界里边的颜值最高的那个那啥，我告诉你，那他们是他属于颜值派的，到时候我整个不会说哎呀，谁说丑我给你挠成挠成脾气，谁说丑谁说丑，丑我给你挠成脾气，谢谢发财光哥哥，哇谢谢哥哥，谢谢谢谢谢谢哥哥，谢谢谢谢哥，你可不可以帮飞人爱呀，谢谢谢谢，嗨哎呀这两天都很漂亮啊，晚上好晚上好，这美女啊就是不一样，上来我就发现你们的脸为啥都那么小呢，没有啊，这个视频一连麦现在就这样，都
往前照的显得特别大。胖了。我一连麦的时候还有哈，我一连麦的时候就觉得我，哎呀妈，特别胖。没有，而且还，而且还咋的呢？而且我就觉得不清楚，还胖。你是嫉妒吧？不，在连麦的时候好像是会出现视频不清楚的情况，应该看着看着的是清楚的吧？就大家看着应该会清楚是吧？我俩谁清楚？谢谢谢谢剑走偏锋哥哥，我俩谁清楚？你看有说我的，有说你的，他的啊，他的清楚都还行，他的还你的清楚，那是咋回事呢？这个谢谢谢谢，我现在也调宽屏的了，就上次你让我调宽屏的，我也调那个宽屏的，但是一连麦我发现这个屏幕就变窄了，是我一连麦的时候就也变小了。不知道是为啥，可能还是歪歪的事儿、谢谢内蒙妞，谢谢发财官哥哥。这样，我们唱首歌，要不表演个才艺？好，怎么唱歌也不咱俩这样，我准备了，咱俩一人一分，不是一分对吧？一首歌的时间，完了我不唱歌，我给你表演个乐器。乐器，好，好，老大，那我准备了两首歌，一首歌是《风中舞》，一个是。捉泥鳅，要不唱个捉泥鳅啊，比较欢快一点。是，就是应该有知道的哥哥们，是不是？能不能配合一下？好，来吧。还是风筝舞。我准备的古筝。好。先告诉你们。那我捉泥鳅了，哥哥们。钢牙版捉泥鳅啊，钢牙版捉泥鳅，希望哥哥们能配合。然后大哥哥们你们在哪里啊？哇塞，这个歌第一次在老大这里唱了。对，在老大这里跟你说了。池塘的水满了，雨也停了，天边的心里里当初是泥鳅，今天我等着你，等着你捉泥鳅，大哥哥好不好，来一组六十六，钢牙的哥哥带着他捉泥鳅，大哥哥好不好，来一组六十六。谢谢啊，谢谢哥哥们，麦序上的猪我不敢读，也要经过老大批准，谢谢哥哥们的配合。池塘的水满了，雨也停了，天边的心里里当初是泥鳅，天天我等着你，等着你捉泥鳅，大哥哥好不好，来一组六十六，钢牙的哥哥带着他捉泥鳅，大哥哥好不好，来一组六十六。还有一段，谢谢啊，感谢各位大哥哥们的配合，谢谢谢谢谢谢。如果大家没有，可以公屏上扣个666啊！谢谢谢谢啊！谢谢你们，大家一定注意私聊，你们的都是骗子哦！谢谢啊，大小哥哥们。池塘的水满了，雨也停了，天边的心里里当初是泥鳅，天天我等着你，等着你捉泥鳅。姑哥哥好不好，来一组六十六，钢牙的哥哥带着他捉泥鳅，大哥哥好不好，来一组六十六，风哥哥好不好，来一组六十六，林天哥哥好不好，来一组六十六，大哥哥好不好，来一组六十六。谢谢谢谢哥哥们的配合，谢谢谢谢。开始到我的表演了吧？来，我要表演了啊。等会儿啊。哎呀，琴呢？二人，嘿，给我上琴呢。琴啊，给我上琴，我要弹古筝。你琴不搁这儿了吗？我上琴。我谢谢雷子来也哥哥，谢谢小叶哥哥啊，谢谢谢谢谢谢，我要给你们表演一个了啊，琴呢拿来，来这儿给我，真是
快点的，你玩游戏还是给我拿？你这一天天的，要出去吧，不不，你我自己拿，不用你了。讨厌，白面都死了，给你的钱。哎呀，等会儿啊。等会儿啊，等会儿我得准备准备啊，我得准备准备。好，来了，谢谢灵蛇哥哥，谢谢谢谢。琴呢？来来来，上琴上琴，我们着急还有表演才艺呢啊！都死了，我直播呢，死了就死了呗，你重玩呗。听话，不用你，去去去去，你才等着去。我说我都掉好几分了啊！去吧，不用了。哎，不给你拿过来了吗？好。哎呦！哎呦我的妈！来来来来，你给我拿着啊！好，我这琴一般人比不了啊！完了，我要弹奏了啊！好，结束了。啊，轻点。稳住，去浪，稳住，稳住，别浪。稳住，去浪。老大太溜了，太溜了，太溜了。我感觉一般人弹不出来我这节奏了。这琴我告诉你，准备老长时间，一直没给你们弹，真是。属实厉害，太溜了，老大。嗯，牛吧？别致，你买手腕有点。给我刮手链去了，谢谢灵蛇哥哥，谢谢谢谢谢谢，都是骗子加你们的啊！看到什么了？看到哎呀妈呀！这才艺，我告诉你，这第一次表演，我不表演了，真是。好了，灵蛇哥哥，谢谢谢谢灵蛇哥哥，谢谢飞粉儿，有特点吧？啊，我再给你们唱首歌啊！我的才艺很不错的，真的，啊，一天天的，哼啊哼啊。唱个啥呢？喜欢钢牙的给钢牙点点关注喽。这个歌，走啊走啊走在这江南，牛叉了，真是。这个歌比较柔情的哈，嗯，别闹别闹别闹。生世上的别家，梦境回转手脚上悲弦，交错穿插点角的思念。你说青丝绕指只为今世的蜕变，任凭蝶恋花，感情上演数千年，成日风情却打错了时间，让世上追溯美的花卷。是谁又把足底动情召唤，而你独自独奔飞向大江两岸，从此你的美丽又分开新的一点，千姿百态走在世上的
绝世的容颜，只为赴一场三生石上的约见。梦境会将手被黑暗飞雪点着沉茶点脚的思念。你说情丝绕指只会今世的蜕变，任凭蝶恋花感情上演数千遍，这风情却打错了时间，让世上真素美的画卷。栗子哥给喊黄了吗？谢谢灵蛇哥哥，还有飞铁粉儿，谢谢心一，谢谢飞的粉儿，谢谢姑姑哥、亲眼哥、子夫哥、小米哥哥、原来如此哥和小浩哥、乌智哥哥，谢谢子夫哥哥，谢谢无常，谢谢鬼哥，哎呀呀，太感谢了，谢谢无常哥哥，谢谢天儿哥。前十有年度积分，是哪个年度积分啊？你说的是魅力值吗？一天一更新吗？前十可获得彩色玫瑰赠送百分之加，我这不魅力值吗？心动值，心动值我心动值排多少我不知道，心动值我排25，魅力值我排第5。哎呀行了，指甲猪吧，他给多少分啊？第一前五前十给多少分啊？让我们缓口气儿行不？我还没缓过来气儿呢，你这周星刚拿个第一，能不能鱼和熊掌能不能不要兼得，咱过完任务就行了，先等过两天等一等去，第一20分。啥都是你的了你。没毛病吧？行行行啊，你就是日榜前十，就啊日榜前十啊。日榜前十可以有。我看看前十多少啊。那就把所有礼物。30000个是百，对，是30000。那就是把所有的礼物换成玫瑰花就行了呗，咱能进前十就进前十呗，就第进啥？第一是4位 ID， 前十是几位 ID 呀？还没有啊，就有年度积分。那假如说我要排第10，年度积分得多少啊？就是积分。第一有啊，就是假如前十年度积分是给多少啊？给1分啊？第12分，就是以此类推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是这意思吗？第12分，哦哦，那厉害了！谢谢老夫子，谢谢有玫瑰花的小小玫瑰 ，hello。等这个活动几天，不行咱就争个第一啊，争个第一就。还给徒弟，你们想法真好。这个第一给徒弟是吗？其实第一，我告诉你哈，为什么说第一的就是
个十百千万九万，你知道一个四位 ID 多少钱吗？四位 ID 是十多万。他如果十多万拿第一给四位 ID， 那可真是划算的。是啊，这个划算呀！谢谢锤子哥。老大最多还有两个，什么最多还有两个？就怕打起来。哦，那让他们先上吧，上完了，哟，上完了咱再说呗，那就这不几天了，说一共四天，今儿是第几天了？不行，明天试试。谢谢介哥，打起来十万不够。嗯，不够，那就大家准备准备，要能拿第一更好，不能拿的话得积分。昨天四十万呢，啊，有是吗？哎呀妈呀，那可不小，打起来也有画面，反正一举双得呗，你这意思。要平常的年度，平常的那个就是，平常的那个叫啥了？平常那个这个也就属于头条呗，平常头条啥也没有第一。谢谢介哥，那就明天就准备一把，咱能上第一咱就整个第一，完了还能要个画面，是不是？省着还要是真是有四位，我就给我徒弟了四位，真要第一的话这四位就给徒弟了。但是我要也没用，我不可能把我这覆盖了，我这也是四位的，二十多万了已经，这玩意儿太多了，我也整不了啊。你给师傅累吐血了吗？这不，谢谢。完，给钢牙点点关注。对，钢牙说那个，他们说那个 K 哥说的那个，平时以后可能就是你要来我直播间，就是帮我那个接待是吗？对，可以啊，厉害了！你平时接待要是你是几点来呀、啊？平时就是之前拉真爱了，拉真爱，是6点到8点的班。好，他以后他说到时候再安排看几点这样子。那就你一个人吧，以后就是说要当接待的话。他说要再找一个人吧，我再找一个。那先展示你一个，就是我直播之前可能你会在频道里边说会话聊会天，我直播下了直播后打个广告什么的，是不是这个？对，是的。好，完大家把那个钢牙的关注点一点哟，谢谢。小心骗子，还有防骗之术。完了，告诉钢牙账号呀。嗯，老大，你叫我开守护了吗？没有啊，没有，那是骗子。谢谢灵蛇哥哥啊，谢谢灵蛇哥哥、啊。全部都是骗子，大家一定要注意自己的账号安全呀、啊。年底了，祝老大还有大家新年快乐。那正好一会儿我9点就下直播了，完了你就开始吗？今天开始还是年后啊？年后吧。佩哥说年后的。年后就已经马上过年了，好好消停过个年吧。好，谢谢杜风尘哥哥，谢谢，谢林色哥哥，新年快乐啊，新年快乐啊！咋这么多人私聊我？都是骗人的，千万不要相信。要是开守护啊，只能电脑开，不需要你转账的，就在这个地方就开了，就这个地方有一个成为贵族这儿，他不需要你去给转账，那都是骗人的。就在这地方有个守护者，看见了没？就在这个地方的守护就开了，好像是不是这儿？对，是这儿。对，是那里的。完了这个地方就可以了。成为贵族，在这个地方，他们那些都是骗人的，千万不要相信。充值啊、返利啊什么的，这都是骗人的。啊，菲儿不会私自就是私下扣字你加微信，我会直播间跟你说加微信啊什么。我的微信是三个小写的 F4823， 中间有任何字母的都是骗人的。现在骗子技术老高明了，三个 F 给你加个点儿，加个一，完了再4823，就是混事，你知道吗？完了那朋友圈跟我转发都一样，就特别特别骗的高明。没事你可以发语音证明一下是不是菲儿。但是我一般在你们微信都是直播间，就这样开着视频跟你们加，可能再跟你们扣字，在视频上跟你们说一下。老大播的太短了。我在想要不要白天我也播一下，我害怕这个，最近我是有这个想法的哈。你看你们先听听我是怎么想的。我的想法是我想直播时间长一点，但是直播的这个跨度我不想太长，因为这样直接老丁说累，但是我可以白天呀什么的，
我在想要不要加播，等我完全好了之后，我觉得还是要加播的。竞争力多强啊现在。等我好了再说，行。先把好嗓子养好。一定要保护好嗓子。行行行，完了把钢牙关注点一点，兄弟们啊，谢谢谢谢啊，喜欢钢牙的点一点，咱钢牙休息一下，那我先下去了，新年快乐，大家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么么哒，谢谢林。